养一个小孩要1000万，这句话你一定听过。今天我们把这个数字追到它的源头。先看一组不会说谎的数字，台湾过去14年每年出生的婴儿，2012年22万9千人，中间有升有降，2013年掉下来，14、15年又回升了一点，然后一路往下。2024年13万4千人，2025年10万7812人，一年少了2万7千个婴儿，跌幅20%，这是台湾有统计以来最大的一次，连续第10年下降。同一个时间，另一个数字反复出现，在家庭聚会，在新闻里，在每一个犹豫要不要结婚的深夜里。养一个小孩要1000万，你信了，然后你算了一下自己的存款，那这1000万是谁算的？我把流传的版本一个一个找出来。省着点养203万到260万，正常养500万到570万，好好养800万甚至破1000万。3个版本来自同一批理财专栏。我把破1000万那个版本拆开，有托婴月费用台北的报价，有补习费用南阳街的行情，然后在最下面我看到这一项，出国留学4年400万以上，拿掉这一项，数字剩一半。那个让你不敢生的1000万，先假设了你的小孩会出国念4年书。你可能想，总该有个官方的底吧？台湾最权威的是家庭收支调查，它的统计单位是户，一整户花多少，他算得清清楚楚，但哪些钱花在那个小孩身上，他从来不分。所以我要很清楚的说，我查不到1000万的原始出处，查不到不等于不存在，但那些宣称以官方统计为底的数字，中间都塞进了自己的假设。台湾真正有的官方数字只有一个，卫福部的儿童生活状况调查，学龄前的孩子一个月11310元，但你要知道它怎么来的。问卷上请家长自己填，这孩子的花费大约是全家支出的几%，这不是精算，是家长自己的感觉。好，那政府给多少？2026年起每生一胎合计10万元，这个数字很好记，也很好听。机制是劳保生育给付加上政府补足差额，是补足到10万，不是再加码10万。政府自己推估，平均实际补到2万9千元，并且对象是请领劳保生育给付的女性劳工，没有劳保的人不在里面。再来是育儿津贴，未满2岁第一胎每月5000元，领到2岁是12万。另一条路是送出去托育，公共化托婴每月补7000元起跳，准公共的13000元起跳，纯私立托婴中心1毛都没有。但这2条路只能选一条，官方写得很清楚，领了津贴就不能领托育补助。所以把能拿的加起来，一次性的10万加上2年的12万，2岁到6岁散在4级制的学费补助里，各县市又各自加码。但先别急着算总数，这些钱到底买到了什么？2004年，澳洲发3000澳币生育奖金，5月11号宣布，7月1号生效。7月1号出生的拿得到，6月30号出生的拿不到。于是6月底的出生人数塌了下去。那天，澳洲出生了1005个婴儿，这是1975到2004年1万多天里的单日最高纪录。超过1000个婴儿被移动了出生日期，方法是催生跟提前开刀。2位经济学家说得很直白，宣布到生效只隔7个星期，这些妈妈已经怀孕到最后3个月了。这笔钱不可能让任何孩子多被怀上，它只是让孩子晚几天出生。那有没有真的有效的？有一个很有名，加拿大魁北克1988年开始发放生育补助，
当时一份重要的研究算出来，每增加1000加币，生小孩的几率上升1%6。这个数字被引用了20年，但它量的是什么？是这段期间生小孩的几率，不是这个女人一辈子生了几个。做研究的学者自己就讲，要验证得等这一代人生完。后来真的有人等到了那批资料，结论是多生的孩子是从后面几年借来的。这个补助对生育的影响几乎没有留下任何永久的部分。单一研究会翻盘，那就看整批的。2021年，一份顶尖期刊的系统性回顾，把1970年后的欧洲、美国、加拿大、澳洲35篇接近实验设计的研究全部检视。结论很清楚，把公共托育做大会提高一个女人一辈子生下的孩子数，而增加现金补助效果是暂时的。这些钱买到的只是提早生，但这35篇没有一篇来自东亚。套到台湾是推论，不是发现，并且有一个反方，我不打算藏起来。韩国一篇研究用地方津贴金额的差异估算，主张现金不只让人提早生，是真的多生，但他排除只是提早生的方法，靠的是结婚年龄有没有变，不是真的看到那一代人生完。跨国说只是提早生，东亚这篇说不止如此。回到魁北克那份研究，他还有一段，拿到最高额补助的家庭反应上升2.5%，并且收入越高的反应越强。至于低收入的女性，研究在她们身上找不到有意义的反应。讲精确，找不到不等于证明没有。但我们不能假设现金对穷人有效。我们发钱是想帮那些为了钱不敢生的人。结果最有反应的是最不需要钱的人。那发多少才够？韩国那位学者顺手算了一笔账，要靠现金把生育率拉回替代水准，第3胎津贴要从270万韩元加到4000多万。而2015年韩国4口之家的年收入中位数是4200万，也就是说，为了一个孩子要付出一个家庭1整年的收入。这是他自己的推算，不是量出来的因果，但他画出一条线，靠发钱，当管就这么长。讲到这里，你可能觉得就是钱不够多，不是的，生小孩的伤害从来就不是一笔钱。丹麦用全国行政资料追踪了33年，把男人跟女人的收入曲线画在一起。生第1胎之前，2条线是听和的，第1胎之后，女人那条线掉下来，再也没有回到原本的轨道。长期来看，差距大约是 20%， 而这2成是由3件事平均分摊的。他更可能离开职场，工时变少，更关键的是，他的每小时薪水也掉了。不是少上班而已，是同样1小时的劳动换到的钱变少，因为他被推去换工作、换产业、换老板。你会说丹麦嘛，2成已经很客气了。对，因为丹麦有全世界最好的托育制度。同一批学者把同样的方法用在其他国家，瑞典2.7%，美国3.1%，英国4.4%，奥地利5.1%，德国6.1%。我要讲清楚，这是女人相对于男人的落差，不是德国妈妈薪水少了6成。而在同一批资料里，男人那条线几乎没有动。那加强育婴假、增加托育，接得回去吗？奥地利做了一个极端的实验，只是不是故意的。60年里，他改了大约30次相关政策。有人把这30次改动当成一场实验来检验，结果是那条掉下去的斜率纹风不动。更难堪的是，延长有薪育婴假，短期内反而让缺口更大。它量的是收入差距，不是生育率，但这个洞更难补。而台湾呢？我们发津贴发了10几年，有没有人算过到底有没有用？我找遍了，找不到任何一篇以生育率为结果，用接近实验设计做的台湾研究。
唯一接近的是桃园2015年的育儿津贴，它算出来的结果是医疗支出增加，在家吃饭的开销减少，包出去的红包白包变多了。我们知道津贴让家庭多包了红白包，我们不知道他有没有多生出一个小孩。这不是研究者的失职，是10几年来没有人真的想知道答案。现在把两边摆在一起看，一边是政府给你的一次性的10万，另一边是这个社会拿走的一条再也回不到原本高度的收入曲线，就算在丹麦，那也是永久的2成。一次性的钱对抗一条被永久压低的曲线，这两件事根本不是同一个单位，所以补助永远填不平那个洞。不是钱不够多，是那从来不是一个钱的洞。所以不要再问年轻人为什么不生了。上一集我说这个社会没留位置给下一代，这一集我想把那句话讲完。位置不是一笔钱买得到的，位置是职涯里的位置。下一集我们看别的国家，有的救回来了，有的越补越低，差别在哪？再下一集回到台湾，政策到底忙在哪里？这道题不该是这样的。